哎，我现在在追《三国演义》哎。啊，哪个三国？《三国演义》啊。你说电视剧吗？不是电视剧了，你在说什么？小说《三国演义》啊。啊，你说罗贯中哦，这已经不只是内阁了吧？反正我刚刚追到草船借箭了，哎，超屌哎！诸葛亮怎么会想说当草人啊？很强哎。假，这剧情有够不合理的。当时起雾，如果攻击手根本射不到船呢？又或者曹军如果使用火箭，那该怎么办？对耶，是男人就要玩真的。如果草船借箭是真的，真实的情形应该是长这样吧？曹丞相起雾了。什么？曹丞相，这雾中出现了船只。一定是东吴的船只，弓箭手放箭！曹丞相，雾这么大，射不到啊！回旋一号，传送敌人船只坐标。弓箭手，坐标 A106 B312 CA04 A709，瞄准，放箭！尽管射吧，射爆这些草人吧！鲁肃，你看着，我要把草人上这些箭拿去跟周都督交差了。诸葛军师，曹军的弓箭手不对劲，他们升级了，因为他们一直在射草人吗？升级就可以升级科技，他们有火箭了！诸葛军师，我们的草船都着火了！哈哈哈！笨蛋诸葛亮，凭你们孙刘杂碎连拳也想要跟我斗？哈！中计了吧？什么？你知道我为什么要选择大雾之夜吗？因为我就是要利用夜色以及浓雾，隐藏我的最终兵器——巨型连弩。让你看看我们着火船的威力！巨型连弩发射！奥义火船流星雨。因为诸葛亮使用了必杀技，成功的从曹军阵营夺取了十万支箭，这才是草船借箭真实会发生的情形吧？要玩就玩真正的三国，真三国大战二才是真正的三国 RPG， 击败所有的假三国、伪三国，通过玩家间的无差别对战，呈现大地图对战的战争感。RPG 结合 SLG 策略才是真男人的游戏玩法，真男人就来感受攻城略史的竞争感。真你妈，最好是有什么巨型连弩啦，这样不切实际耶！切，我要回家了。